接下来我们第二阶段要跟大家介绍这个 SMind 哦，那你刚进到这边，你有把我们的范例下载，然后 SMind 的这个软体打开了，你可以看一下，在这个里面呢，我先给你看看几个我应用的方式哦，这几个都是我之前整理资料的方法哈。那其实我 SMind 也把它拿来做什么？做讲义用，有没有？就像今天给各位一样，它也可以像这样子，您看下面这里，有没有发现它有分页的概念？对不对？像不像那个 Excel 里面的那个工作表？所以你的资料你可以整理很多啊，有没有发现？像这样整理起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在找的时候，哎，也蛮方便的。好，第二个，像这个主题，我也讲过好几次，我们中正这边大概前2年有讲过，然后最近去那个嘉义大学，好，你看我把这个收起来。你如果觉得这个太大，你可以按这样子，Ctrl。跟网页的放大缩小一样，可不可以 Ctrl 加中间这个滑鼠滚轮往前往后？好，当然你要用右下角这个我也不反对，可是你 Ctrl 按着加滑鼠滚轮会比较快。好，你看我把滚轮，这样有没有缩小一点？那为什么要特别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样的东西？其实 Focus 在我们一直强调它只是什么呈现的方法嘛。你今天不用它，用 PowerPoint 我也不反对啊。你用我们的 Google 简报或甚至其他的都很好，但是你真正在规划的时候，是不是要从头开始？对不对？也就是说，当你的思考的时候，我今天拿到一个主题，你今天要报告的那个主题就是我们的中心思想，就是这里。那你得想出来啊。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利用心智图来帮我们完成这些事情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如果你一个晚上就可以把这些想好。那我想你应该晚上没有睡觉，要想那么多有点很难睡吧，对不对？晚上就放轻松。那这个呢，都是我平常有想到就记录起来。所以呢，我们像这样子，哎，比如说我就会去考虑一下，哎，如果你要平移的话，按滑鼠的右键哦，按滑鼠右键，好，有没有？我里面有没有发现还有东西，对不对？这里还可以展开，有没有可以想到很多？展开这里是不是又更多？所以我们可以把我有想到的，等于说我们在规划的阶段，其实你可以很天马行空的去想嘛，你就可以看看哦，这个我可以讲到什么？哎，Google 地图，哦，甚至 Google 不一样的地图有哪些？那你可以看到我在这边可不可以放入图片？可不可以放入超链接？可不可以放入注解？有没有？在这边点下去。可能有一些你需要注意的地方，有没有？右手边就跑出来，好，右手边这里又跑出来，甚至呢，你如果有进度的，可不可以设定它的进度是，比如一二三四啊，或者是那个优先顺序之类的，好，你可以像这样子来做，这样有没有比较了解了？而且呢，这个你也可以有分页，像我刚刚给你看到这个是列印版，因为列印的时候要好看一点。平常我在用的时候，我不是用这样，我可能是比较单纯的，给你看一下，这样有没有很长？可是这个列印是不方便，所以我就再稍微整理一下。但是我们平常在思考的时候，我可以这样就一直下去。而且心智图有一个很大的好处，你看我发现，哎，这个不太适合我的列印的格式，我就改变一下。你来看右手边，右手边这里有没有架构？因为我们一般心智图标准的就是由右往左，啊，由右往左，有没有组织图，有没有树状图，甚至有时间轴式的，那你可以自由选择。对他来讲，每一个节点都是独立的。心智图的软体为什么我会选择 SMind？因为它视觉上比较漂亮，但是其实你用其他的，甚至云端服务也都可以，啊，也都可以。那我在这边呢，比如说我在这边，我想要变成组织图。有没有马上变了？好，那这几个呢，可能这样不太适合，没关系，我就来这边点，我就把它换成往下的树状图，有没有马上改变？等于说你每一个节点都是独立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说啊这个不行那个不行。好，那我们这边也是一样，你看这里哦，这个找到它，你就自己改变一下，像这里有这种时间轴式的，它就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。好，你就可以个别的去做调整。那除了这个以外呢，其实还有很大的好处是在这边。
我喜欢旧版本，哦，其实它有新版本，但是我一直没有用新版本，是因为旧版本有旧版本的美好。新版本呢，它叫刃。哎，各位知道华硕不是有一系列笔记型电脑叫刃吗？就那个惨啊，我们中国那个惨的那个系列的。好，它虽然新版本是那个，那界面上会变得更简洁，可是它有一个功能没有，我很喜欢的就是在这里修订历史。修订历史这个功能，也就是说呢，其实我刚刚是有做了一些编修，对不对？它每一个分页都有自己的编修，所以我如果在这边，我先把它存档一下。好，存好了，我们来这边版面里面的修订历史。现在有没有两个版本？一个是103，一个是这个，你可以先预览一下。有没有看到我刚刚的版本？所以你如果想要还原，这是现在的版本，你想要还原，你可以还原回去。好，预览好了，假设这个我要还原，我就按一下还原，有没有就回来了？哎，这个是新版本没有的，他把这个功能拿掉了。当然把这个功能拿掉，好处是档案可以变小，可是缺点就是，哎，如果你真的不小心做错了，你要回去就有点困难，好，就有点困难哈。所以它每一个分页都是独立的，每一个分页在这边，有没有发现这个版本不一样？那这个有什么好处？因为把你的改变的过程是记录下来了，万一不小心错了，除了可以像刚刚还原，你还可以看到你以前怎么做的。因为有些时候你忘记了，比如说像我比较早之前2015年的，我可能只有做一点点，只有做比较少的，这样您了解那个概念哈，就比较少了。你需要比较大的时候，就是去了解一下，就会比较清楚哈，你的整个一个思考的过程，这样还 OK 吗？好，所以这几个呢，就是给大家稍微看一下，其实心智图可以这样用。那刚好呢，最近昨天我们家小朋友也有用了这个。各位，你们国小的时候有没有学过心智图？你们怎么都这样？这他今天早上4点就给我爬起来，他自己在这边做这个，因为他们老师要叫他们写北极熊。他要自己思考，北极熊，界面纲目克书种，有没有？他自己写，有没有延伸下去？因为这早上的，所以我临时早上出来先拍一下，这样了解了吧？其实现在很多国小、国中，他们都有在介绍同学，因为你心智图不见得一定要用电脑嘛，用电脑好处是我这样比较方便而已，修改比较方便，但是用纸本也是一个很好的工具。所以其实有时候我还是用纸本记下来，那我就扫描进来就好了。因为它可不可以进到我们的心智图里面？可以啊，我可以变成一个什么？变成一张图片啊。你有没有发现我们讲义里面这也有图片？可以啊。那可不可以有附件？也可以，好，也可以。甚至它有付费版本，甚至如果你有付费版本，你可以把录音档加进来也可以。好，这个是蛮不错的一个方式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就试着从头开始，好吧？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，到底 SMI 这个要怎么用。